一直线一个大 C， 一横线一个倒 V， 一横线再一直线，一个斜线一直线，再一个 C， 一横线一弧线再一个大弧线，然后画他的眉毛，还有他漂亮的眼睛，画上嘴巴，接着画他的上半身。小心画，慢慢来，不要急哦。你猜猜看，蜡笔小新跟小爱最后有结婚吗？画上蝴蝶结，接着画裙子，还有他的脚跟鞋子。露出皮肤的地方都要涂上肤色哦。头发涂深咖啡色，衣服涂淡蓝色，蝴蝶结涂淡紫色，鞋子涂粉红色，在裙子的周围涂淡灰色，增加层次感。蜡笔小新的同学小爱就完成啦，你也来画画看吧。